人们好奇地朝海里望去，海水突然被吸回了海里。看着光秃秃的岩石，没人知道发生了什么。但是身为消防员的男人立马意识到了不对劲，抱起男孩撒腿就跑。此时管理员也发现了异常，赶紧按下了紧急警报。人们这才恍然大悟，开始疯狂的逃命。此时数百米高的巨浪正在慢慢的迅速靠近，消防员赶紧把男孩放进了一个售货艇。就在巨浪冲上来的瞬间，消防员也跳了进去。顷刻间，海啸就吞没了整个码头。仅仅挣扎了2个多小时，消防员就浮出了水面。他急忙抓住绳子稳住了身体，接着大声呼喊男孩的名字，因为男孩是好闺蜜的儿子，自己可不能把他给弄丢了。很快，他在不远处发现了男孩的踪影。消防员不顾一切地游了过去，然而水流湍急，他根本就没办法靠近男孩。终于，支撑不住的男孩直接被海水冲走。消防员看准时机，一把抓住了男孩，随后把男孩抱上了一辆还没有淹没的消防车。在成功躲过一堆漂浮物后，消防员也拼尽全力爬了上去。此时，整个小镇已经全部沦陷。然而，他们还没来得及休息。